大家好，我是李灿。今天其实是个阴天啊，但突然之间太阳就出来了啊！而且今天是国际6·1儿童节，咱们就聊聊孩子。不只是说现在世界上的这些孩子们啊，才几岁的孩子们，我其实更想聊的是，就是你，就是我们内心深处的孩子。其实说实话，好像我们每个人都会长大。慢慢的长大，随着这个岁数的增长，孩子这种感觉肯定慢慢就消失了。特别首先在外貌上，在身体上，我们肯定大部分人都已经不是孩子了，不再是孩子了，童年已经离我们远去了。但似乎就是特别奇怪的是，我们内心深处的孩子好像永远拒绝长大。我其实小的时候总觉得人到30来岁的时候就已经很老了，就已经很成熟了。特别是我小时候住在村子里头，那个时候30几岁的人，成天干农活的30几岁的人，他都特别显老，好像已经垂垂暮年的感觉，特别奇怪。但现在我自己已经38岁了，我仿佛觉得自己还不是很老，还挺年轻的，而且甚至我内心深处的孩子，我觉得还十分的活跃。我好像还十分热爱这个世界，像孩子一样热爱这个世界，对这个世界充满了好奇之心。而且我很多时候确实喜欢以孩子的眼光去看待这个世界。我觉得其实不管是看待这个世界、描述这个世界、探索这个世界，我们都可以以孩子的眼光去做这个事情。其实为什么很多时候我们仿佛好像缺乏一种热情？缺乏热情的根源在哪里呢？就是可能你内心深处的孩子睡着了，或者麻木了，他不再想去与这个世界发生连接，他觉得这个世界对他而言越来越寡淡乏味了。这个时候你会觉得没有意思，做任何事情都没有意思。其实既然我是一个中文学习的频道，咱们先涉及一下学习中文的事情。你有没有像一个孩子一样去学习中文，学习这门语言呢？我不是说方法上的问题，方法上的问题其实很多人都讨论过，就是我们成人能不能像孩子一样去学习一门语言。但孩子他具有天生的优势，就是记性特别特别好。但是孩子他的方法是不是完全不可复制的呢？虽然我们都曾经是孩子，但我觉得其实未必尽然啊。孩子的方法其实就是大量的输入，不断去听，最后慢慢把这所有听的东西在脑子中整合出比较清晰的逻辑，然后一点点的输出。这是孩子学习语言的这么一个过程，习得语言这么一个过程。这个是一种方法论的问题，对吧？是一种内在逻辑的问题。其实我更想说一种态度，就是你有没有像孩子一样去看待学习语言本身呢？你有没有真的去很享受这个探索的未知的过程呢？如果你学习语言的话，只是觉得这是一个任务，这是一个我不得不做的事情的话，其实我觉得你很难保有这份热情。我在之前的视频里有说过，我感觉我20几岁的时候，发现自己已经很老了，心态也特别特别老。反倒是30多岁了，开始真正做事情的时候，我内心深处的一些东西开始焕发出来了。甚至在上个星期，其实我做了不少事情，做了不少尝试，导致现在我今天
感觉特别疲惫啊，特别疲惫，眼皮特别重，说话可能没有特别大的劲儿，不像远处的一些人在中气十足的在叫喊啊，他们是如何做到的旁若无人的这样叫喊，我不知道。但是其实我在探索的过程中啊，突然给自己找到一条新的道路，我其实有点欣喜若狂。我和大家说过，可能在别的之前的别的地方，或者在大书里说过，就是我以前一直梦想成为一个作家，一个写故事的人。因为我一直觉得自己内心深处的这个本能上的需求就是写故事，甚至我觉得自己是有这方面才能的，但是这个才能到底展现出来没有？究竟展现了几分？究竟是不是我自己虚幻的认知呢？我一直以来不是特别清楚，甚至可能只是我一个逃避的港湾呢。我觉得人生太过复杂，人生让我疲于应对，不管是工作、家庭，对吧，孩子等等各方面纷至沓来，让我疲于应对的时候，是不是我觉得啊，那可能是我一个港湾，我可以逃避。而这个港湾其实在一定程度上可能是虚无的，是虚无缥缈的，是不是有这么一种状态呢？其实我一直以来不是特别的笃定，我不知道究竟我自己这份内心的坚持是不是有道理。因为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你们知道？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我并没有真正开始写东西，我只是认为自己是这么一个作家的材料，但是究竟我能写东西写得出来吗？其实事情是很奇怪的，有些事情你很刻意去做，反倒做不好；你不是那么刻意的去做，反倒它能呈现出一个特别特别好的效果。就做大叔之后，其实在做大叔之前，我自己的当时就考虑过一个事情，就其实做过一个尝试，就是去写一些故事，然后在亚马逊上这个去卖啊，给这些中文学习者的语言材料，当时出了这么一本书。但是我现在回头再看的时候，其实有些故事写的挺糟糕的，但是在里头啊，看到一些特别对我而言是闪光的东西，是潜能的东西，是我发现其实我可以真的像一个孩子一样，以一个特别纯粹的眼光去看待这个事情，去认识这个世界，甚至去探索一些未知的世界。就是当我脑子有一个想法的时候，我就像孩子一样进入了另外一个世界，我就顺着我自己的笔端，或者这是中国人一个说法，当然现在更多是打字儿啊，顺着我这个笔端，我就一点点沉浸入那个完全不一样的世界，非常精彩的世界，非常可怕的世界，非常恐怖的世界，非常温情的世界等等不一而足。但那所有东西其实都是藏在我内心深处的，而这所有东西都是通过我内心的这个孩子去看到、去感受到的。不是我作为一个成年人，可能拥有了智慧去看到这些东西，而是我作为一个孩子，我内心深处这个孩子，他拥有了一种对这些所有东西的好奇心，驱使我去这么做的，促成我去这么做的。我当时写了几个故事，18个故事。后来呢，我又因为机缘巧合，决定和茶叔笨叔做这个大叔中文呢。我们现在准备慢慢推出一个故事集，也是我写的12个故事，当然还没有最终的这个成品啊。故事我其实已经写完了，甚至都录完了。但是我这个人是有这么一种缺点的，我写故事的时候，做内容的时候啊，特别开心啊，每次都像踏入不同的旅程一样。只要一个故事的话，大概情况下，我都不需要构思，我只需要一个想法，一个切入点，
就像我在做这个视频一样，我一开始的时候根本没有想太多，我会最终呈现出什么样的效果。我像是在探索，我通过一个切入点进入这个世界，最终进入这个世界之后，我才会发现这个世界有很多不一样的特别精彩的地方。就是当时写的那12个故事，基本上就是以我儿子为主角的这么一些故事，一些奇幻的故事。因为本身我有这么种家庭生活，还有和儿子的相处，这种日常的相处，其实里面融入了我自己很多日常的想象。所以说那个主角虽然说是我儿子，更多其实是我自己，我内心深处的自己。因为我儿子和那个状态并不是特别像，反倒是我和那个状态特别像。在那里头，在那些故事里头，我既是爸爸又是儿子。因为比如说在里面一些故事里头，我可能会引入一些稍微悲伤一些的状态，一些情绪，我儿子是特别不喜欢这些东西的。我之前记得就是当时我住院的时候，我在医院里住院的时候，比如好几天都没法回来，当时已经在写这些故事。我就说，因为我当时我儿子说想我嘛，我就让他妈妈把我电脑里头有一篇写好的故事可以读给我儿子听。其实我觉得这个故事写的特别有意思，叫树叶画，就是讲小男孩瑶瑶，我儿子的名字，在公园里捡树叶的时候，突然一阵风吹来，在他面前突然出现了一辆高铁。这个高铁最有意思的是什么呢？里面出来的所有人，他都不是真的人，而是树叶。最后瑶瑶莫名其妙的作为这个乘客啊，被领进了高铁。后来整个高铁飞到了天上。后来这些所有树叶以一种方式呈现出一个树叶画。就是这个，当时我写的时候特别兴奋，特别开心。就是我不需要构思，我只是进入一个世界，然后通过一些细节的这些堆砌，然后最后呈现出这么一个效果，我特别的开心。我作为一个孩子，内心深处的孩子是特别喜悦的，所以想把这个故事分享给我儿子去看。但是我儿子抓住了其中一点，就是这个小男孩瑶瑶和他同名的小男孩瑶瑶，因为进入这个神奇的世界，离开了爸爸妈妈一会儿，他就受不了，他就不想看下去这个故事。所以这个其实更多是我的故事，因为我小时候和父母的这种离别是挺多的，我反倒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常的事情，就是我独自去探索一些神奇的现象、神秘的世界，对我而言都是特别正常的。所以可能我觉得我们在慢慢成长的过程中，其实虽然长大了，但其实在一定程度上你并没有长大。你的很多性格特征，你的为人处事，很多东西都可以回溯到你的童年。可能我之前看过一个书，就说在描述一个人长大的这个过程，它其实就是在你这个人外面套上一层一层的壳而已，你内心深处还是那个小孩子，你只是一层一层的壳包裹，就像洋葱一样，对吧？你可以把这一层一层剥开，最终就是你内心深处那个孩子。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做什么事情，我们都可以去看一下自己内心深处那个孩子，他究竟是怎么想的，怎么看的，怎么对待这个事情的。学习语言也罢，写故事也罢，我们内心深处的孩子是怎么想的。其实我觉得孩子特别有意思，因为孩子代表着无拘无束，代表着非常丰沛的想象力。我们很多时候大人都会说呀，孩子的想象力好丰富呀。我曾经作为孩子的时候想象力多么丰富。我之前还看过一幅画，就是几个小孩在玩的时候，
把他们想象的场景直接给描述出来，就是他们其实在一个地面上玩而已，或者在客厅上玩而已啊，但它周边都是滚烫的岩浆啊，甚至天空中飞的巨龙，就是对于孩子而言，这种现实和梦幻的中间的这个界限是非常非常模糊的。这个其实我就想告诉大家，我们其实面对这个比较纷繁复杂的世界的时候，何妨做一个孩子，何妨用一个孩子的眼光去看待这些事情。当然我们肯定会为很多世俗的东西所包裹，所纠缠，对吧？所捆绑，我们不得自由，我们可能想得到自由，但是并不是那么容易。但是总有一些时候，你会感觉很疲惫，很困惑，很难过，伤心等等各种情绪不一而足。这个时候停下你的脚步，停下来，把自己内心的孩子叫出来，和他进行一场对话。或者你可能觉得，哎呀，我自己和自己对话，一点神经病一样，那就像我一样，通过故事和自己内心深处的自己去对话。因为我觉得我现在慢慢的，我之前说到上个星期特别忙的做了一些事情，就是我现在在整理自己这些故事。在这些整理自己故事的过程中，我发现了一些特别有意思的地方，就是我以前在日常生活中完全不会想到我内心深处是潜藏着这么多东西的。甚至我以为，比如说我当爸爸这么久，对吧？而且整体的这个在互联网上呈现出的状态还是积极阳光的，但是我内心深处也有一些比较阴暗的东西，灰暗的东西，可怕的东西。这东西当我开始去探索的时候，当我开始写的时候，这些东西都会一一呈现出来。在我完全没有想到，完全没有预计到的时候，它都呈现出来了，让我猝不及防的方式呈现出来。但同时这些方式所呈现出的效果又是让我特别吃惊的，特别惊喜的，可以这样说。就是我会发现，原来我是一个如此多面向的这么一个人，我并不是一个简简单单的人。我们所有人其实都是如此。孩子比如说来到这个世界上之后，他本来一开始的时候可能带有自己自身的这些气质，对吧？带有自身的特点，但是大多数时候我觉得更像是一张白纸。这个白纸呢，它不是说任由人去书写，而是自己去书写。自己去书写，怎么去书写？就自己面对这个世界，探索这个世界，然后有了各种反应，各种想法，都在上面不断的书写。一开始的空白的纸可能会被写得密密麻麻，甚至写得过分的密密麻麻，让人产生窒息的感觉。不知道每个人的这张纸上面写的内容都不一样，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真的需要就是停下自己的脚步，停下自己过分忙碌的脚步，甚至也有时候停下一些这种自伤自怜，过分的可怜自己的这个状态，去内心深处看一看，找一下自己内心深处的孩子，把他找出来，和他进行一个特别平常的对话。不要去可怜他，不要觉得啊我好可怜，而是和他进行一个平平常常的对话。因为孩子不需要你可怜，你自己也不需要你可怜，正视他，正视自己，发现自己，这个我觉得反倒是特别特别有意思的地方。今天是6·1儿童节，对不对？
所以想在这里呢，祝大家6·1儿童节快乐。想在这里告诉大家，6·1它可能只是一个表象的、简简单单的外表的这种表征表现而已。其实我们内心深处的孩子，他可能渴求的是一种对生命的一种热情。我就发现，随着这个年纪的增长，好像对生活的热情总会日渐消减。有时候会特别觉得神奇的地方，就是偶尔就是比如周2的时候，给自己这个空半天出来去转一下，带我老婆去一些地方转一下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户外怎么这么多人？大家都不上班了吗？是不是？不可能所有人都像我只是请假，或者说把工作调一下吧，他们都不用上班了吗？其实你会发现，你可能以为自己这人生轨迹是特别常见的，特别正常的，对吧？每天朝9晚5，过着好像是大多数人平凡的日子。但是你有没有跳出来去看一下，可能很多人的生活都并不是像你想象的那个样子。人生其实没有一定的定式，就说我该怎么样，我该怎么样。其实我的生活应该由我自己做主才对对不对？但我觉得很多人其实都忘了自己到底想要得到什么东西，自己究竟内心深处真正想得到的是什么东西。打死一个虫子。这个其实是我随着自己做一些事情的时候不断的去思考的这么一个方向。我发现当你对整个世界的热情都消减了之后，你根本不会去想，好像这个世界有一种无形的力量推着你往前走。但是当你发现这个世界仿佛还挺有意思的时候，当你内心深处的孩子被唤醒的时候，你其实就会去想，我究竟想要过一个什么样的日子？我内心深处的孩子，他从很早之前，他已经在渴望一些什么样的生活？我其实在很长一段时间，我觉得自己这个行动力都不够强。对，我说自己要当一个写故事的人，可是故事在哪里？全部都埋葬在我的脑子里的坟墓里。为什么说埋葬呢？好像是被什么人埋在里头一样，确实就是被我自己埋葬在里头。或许在我童年的时候，这些故事都非常的鲜明，他们成天在我眼前晃动，等着我把他们抓下来。可是渐渐的，随着我长大，我觉得这些故事与我人生无异，我就把他们一一埋葬了。现在我想把他们挖出来，他们挖出来之后，他们不是史诗对，他们挖出来之后，拍一拍身上的尘土、泥土、污垢，他们就活过来了。我不知道我到底在人生的过程中埋葬了多少故事，可是我现在愿意一点点去挖。这个就是我这个星期在做的事情。我把之前的一些故事整理了，或者重新编写了，或者重新再进入一下这个世界，发现里面有哪些地方可以调整，或者以同样的主题我再写一个故事。我发现同样的主题，同样的一扇门，你进入之后，最终看到的世界竟然是完全不一样的。这就是特别神奇的地方。我们总以为人生很多东西是可以预计的，它是固定的，只要你循着一定的路径走，它肯定是达到相同的目的。其实未必如此。我其实
最近给自己写了一个签名啊，就是我在中国的互联网上，我在做一些文章的发布等等的时候，我给自己取了一个名字，叫出神的魔。为什么取这么一个名字呢？出神就是这个样子。比如你看我站在这里，我脑子已经神游物外了，我已经开始在想别的一些事情。我给自己写的签名是什么呢？流连童年。就是我其实一直惦念的是童年那份时光，惦念的是我内心深处孩子的这种需求，是我内心深处自己作为一个孩子的这种需求，还有耽于幻想。就我喜欢沉迷在幻想里头。我觉得这个世界虽然感觉是平淡的、乏味的，甚至残酷的，在一定程度上，但是它同时是特别美好的。这个现实和幻想之间的边界其实是特别模糊的，所以我特别喜欢游走在这个现实和幻想这种边界，仿佛在这边又仿佛在那边，最后我自己已经分不清楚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假的。同时真的又有什么关系，假的又有什么关系，何必去细究？这些其实都是生活的一部分，都是我作为个体所感受到的最真实的东西。你以为你所谓的假的东西、幻想的东西，它其实都是真实的感受。我后面还写了2句，叫打开一扇扇门，进入一个个世界，或者说掉入一个个世界。对，我不是说特别从容的打开一扇门慢慢的走进去，而是就像爱丽丝一样，跳进了这个兔子洞。一开始的时候完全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就是往下掉。我觉得我特别享受这个过程，特别喜欢这个过程，就是我掉进了无边的黑暗里头。我那天甚至重读了一下爱丽丝，Alice in Wonderland， 对，这是我特别喜欢的一篇故事，甚至每回读的时候感觉都像重新读一样。我不只读过英文版的，也读过好几个版本的中文版的，也听过英文的有声书，甚至读过一些法文版的。但读了一两章之后，我觉得你是不是有病啊？对，就是这个样子。我每回读都觉得像一种新鲜的体验，一个全新的这种感受。为什么呢？因为读完之后完全记不住这个剧情在讲些什么东西。我觉得这个故事特别的没有逻辑，而没有一个特别清晰的主线，好像特别随意。就是这种随意的、没有逻辑的这种梦幻的色彩的东西，它对我而言才是最扣我心弦的，在我内心深处不断的敲击的，然后不断的呐喊，告诉我这个就是你想要的，这个就是你一直在寻找的东西。对， Alice in Wonderland 其实就像真的打开了一扇门，给我打开了一扇我可以直面自己内心深处孩子这一扇门。以前我一直特别喜欢古典的这个小说，一直流连的那些精巧的文字优美的描述里头， Alice in Wonderland 告诉我，其实不必执着于那些东西。当然你可以去流连那些东西，但真正你内心深处所需求的、所渴望的东西，可能是另外一些东西，就是一种现实和梦境已经完全模糊掉的那种状态。而且这些梦，它甚至可能是特别奇怪的、没有逻辑的，所以这几乎就是我在写故事的时候一种状态。我写的故事永远是这个样子，就是现实和梦之间的这个界限已经完全消失了。我不会在意哪些是真，哪些是假，哪些是梦，哪些是现实，因为这就是我内心所渴望的东西。我突然之间就是通过这些东西，我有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就是我知道了，原来这就是我一直在追寻的东西。就是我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在人生当中有这么一个时刻，就突然
明白，突然发现啊，这个其实就是我内心深处的孩子一直在追寻的东西啊。虽然说像我今年已经38岁了，高龄，对于一个创作者而言，我觉得也已经是高龄；对于一个人而言，其实也已经步入中间的阶段吧。我现在才看清了自己内心深处的所想，真正所渴望的东西。我觉得当然不能说太迟，但是也不太早。这个东西不由自己决定，好像当然可以，也可以更早的去真正去探究一下，扪心自问一下，对不对？好了，今天咱们就聊这么多。